五月十二号下午，华语知名女歌手李玉笑阳写给妈妈的歌新歌发布会母亲节现场会在北京成功举办。这是李玉笑阳继广东佛山专场歌友会后，2019年筹办的又一场个人音乐分享会。而写给妈妈的歌选择在母亲节这天首发，既是李玉笑阳用音乐的形式表达自己对母亲的爱与感恩的一种方式，同时也是送给全天下母亲的祝福。李玉笑阳的母亲为了支持女儿，乘坐了十几个小时的动车赶到北京发布会现场，母女两人在台上深情拥抱，引得在场观众难免有些潸然泪下。发布会现场温馨有爱，真是一个让人感动的氛围呀。而李玉笑阳每一次的舞台演唱都会带给听众朋友们新的惊喜。据悉，李玉笑阳为了自己的歌手梦想，2016年来到北京，从一个北漂歌手逐渐蜕变为一位唱作俱佳的歌星。发布会现场，李玉笑阳先后登台演唱了曾获某歌手大赛金奖的歌曲《离不开你》、专辑主打歌《不同的余生》、写给妈妈的歌等多首原创作品，感情真挚，现场掌声雷动。他完美的声线、强劲的爆发力、精湛的演绎，都让观众感受到了他超强的感染力和独特的舞台魅力。下面让我们跟着音乐再一起欣赏一下这首写给妈妈的歌吧。芒果拉新闻，期待看到越来越优秀的笑阳报道。